点传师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今天带读的是秀鸾前贤呢，请问秀鸾前贤有在线上吗？好的，谢谢。好，9点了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读诵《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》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灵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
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脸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脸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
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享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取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悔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脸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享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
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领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刚刚第2次而已哦，金銮前贤，刚刚第2次而已，还有第3次。3遍了啦，已经3遍了啦。啊，对不起哦，我写错了。不好意思。好，那个影像好，把它转出来。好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陈金环。尸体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
万万物物生生命安命安全，全，世所至导，世世所所至至导，导，圣池昭阁采纳，圣圣池旨昭阁昭阁采采纳，纳，忏悔文。忏忏悔悔文。文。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我习习所所造造诸诸恶恶业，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皆皆由由无无始始贪贪嗔嗔痴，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一切我今皆忏悔。一切切我我今今皆皆忏忏悔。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当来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佛尊佛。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佛尊佛。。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是皈依的意晚思，上后学就读诵到这印度边，梵文的印。感谢感恩基督的神各位点禅师，感恩各位点禅师，感恩各位点赞，感恩各位坛主，感恩各位组长，感恩各位学员，大家晚安。也是各位浅浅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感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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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感恩真感恩，春吉里你们那边是在下雪吗？感恩啊感恩浅显慈悲啊，感恩啊。哦，这农历已经4月15过了呢，16了呢，竟然呢温度还十几度，不到20度呢，气候异常呢，已经快要端午节了，气温呢竟然还有变冷呢，哎呀，气温不正常啊！感恩啊，父亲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，感恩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浅显慈悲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